情形。中南部的平地会逐渐恢复为多云到晴的天气形态，而到了初五、初六呢，预估在降雨的范围会再缩小一些，是桃园以北及东半部地区还是有一些降雨的一个现象，其中在东北部地区雨势会比较多一些，而在其他地区大致上就是以多云到晴的天气形态为主。而在初四到初六清晨这段时间呢，要比较留意的是，由于大陆冷气团的影响，在北部跟东北部一整天的气温是会比较偏低的，而在其他地区早晚也会有比较偏凉偏冷的一个情形。而预估这一波冷气团就是影响到初六，也就是周日的清晨，在初五、初六的清晨这段时间呢，预估也是这一波冷气团影响最明显的时间点。在中部以北地区，预估低温大概是在12到14度，南部跟东半部地区在14到16度左右，而在空旷地区可能会再低个1、2度。而气象局有针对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苗栗以及金门地区有发布低温特报，预估这两个区域会有局部10度以下的低温，而在马祖预估低温也大概是只有7度、8度左右，所以提醒大家在这段期间要注意保暖。而到了初六，也就是周日的白天之后呢，冷气团的强度会逐渐的减弱，在初六白天气温会稍微回升，而下一波比较明显的天气变化会是在下周一的一个开工日，而下周一要留意的就是随着封面逐渐在接近，所以天气也会逐渐在转变的过程。预估到了下半天，随着封面接近，在各地会逐渐转为有短暂阵雨的一个天气形态。那这波封面预估影响比较明显的时间点，会是在下周一，大概是下半天之后到周二的上半天。那这段时间天气是比较不稳定的，也提醒大家到时候也要留意一下天气的一个变化。而下周二会有另外一波的一个东北季风再度的增强，所以在北部跟东北部的气温会再度下降一些。那另外要提醒的就是，在今天到初六这段时间呢，因为东北风是比较偏强，所以预估在台南以北及东半部地区，包含各外岛，要留意会有8到10级的强阵风，所以前往海边活动要留意安全。另外就是在周日跟下周一的一个清晨这段时间呢，有西半部地区有机会出现局部或是低云影响能见度，在行车用路上也要留意。那以上是今天上午的一个天气说明。